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美国加州临床心理师 Caitlin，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上一集我们提到了他用 DOES 的高敏感族群的由来，还有它的定义。那不晓得你是不是也是高敏感族群的一份子呢？如果你也是的话，今天我们就要来讨论所谓的高敏感族群实证研究方面所发现的高敏感族群的大脑运作机制有哪一些不同的地方，让我们对自己有更多的了解。当然，除此之外，我们也会讨论如何让自己能够从一些小小的行为、小小的活动，让自己能够调节身心，让我们过得更开心、更自在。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接下来我们就来跟大家讨论一下高敏感族群的人呢，为什么会跟人家不一样？后来我们发现，其实呢，跟高敏感族群的生理机制和一般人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太多人觉得说自己是高敏感族群的，而引起很多的科学家、心理学家开始去研究，那就做了很多的脑波的扫描，然后大脑的扫描图中呢，就发现了这几个部分，我们会等一下跟大家报告。那另外跟大家解释一下啊，就是高敏感族群呢，大约是20%左右，也就是说每5个人当中会有1个人就是高敏感族群。所以其实如果你有这样子的一个症状，觉得自己很像是高敏感族群的话，也不用觉得特别紧张，其实你还蛮正常的，每5个人当中就有1个人会跟你一样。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讨论一下所谓的生理机制的部分。生理机制的话呢，就是透过了很多的脑波的扫描之后呢，我们发现了几个部分。第一个呢，就是中枢神经系统，就是神经系统的那个集中的一个结构。那一般来说，我们人类就会有那个大脑啊，还有脊椎这个部分。那我们的身体接收到资讯之后呢，把这些资讯传送到大脑。那传送的方式就是透过我们的神经系统。那高敏感族群的人呢，在这些研究发现呢，高敏感族群的镜像神经元是比一般人还要活跃的。他们并不见得比一般人还要多镜像神经元，但是他们呢是比较活跃的。那镜像神经元它的主要功能是什么呢？它主要就是来去觉察你所观察的这个对象所做的一些行为，甚至去看那些很细微的部分，去了解对象所在想什么，还有他们的情绪感受有可能是什么，然后我们再来去发展相对应的反应。所以就是回到我们刚才说，高敏感族群的人呢，比较容易对于别人的情绪有所感应，然后就感觉到自己好像也是一样的那种情绪，所以他们就会比较容易比较敏感一点。那在这些研究里头当中呢，就发现，如果说高敏感族群的人啊，你给他看一张就是自己家人很开心的照片，还有一张是陌生人难过的照片，在他们大脑的那个脑波的活跃的程度其实是一样的，也就是说，对于别人的那个情绪的感受，他们那个强度是一样的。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脑岛 insula 是在一个我们大脑皮质的一个部分，那它其实是在那个向内凹陷的一个皮质层，那你在外面其实是看不太到的。它这个部分呢，主要是主管我们的情绪，还有我们的身体的姿势，还有每一刻的那个变化，我们会去注意到这个部分。那也就是呢，我们会比较容易去有那些觉察，对于每一刻的变化，或者是自己内在，或者是别人的情绪的那种觉察。研究当中呢，就发现呢，如果我们在感觉到冷啊，感觉到热啊，感觉到饿，或者是感觉到很紧张，感觉到很难过，这些都跟我们的脑岛有关。而高敏感族群的人呢，其实在脑岛这个部分呢也是比较活跃的，所以呢就会比较容易去强烈的去察觉到别人的情绪，还有自己内在身体的变化，包括感觉到肚子饿，感觉到冷，感觉到热，感觉到紧张，我们都会比较强烈的去感觉到这样子的一个情绪的变化。那第三个呢，就是高敏感族群的那个前额叶呢，会有比较多的血流量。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相对他们的 norepinephrine， 它其实是一个神经传导物质，那它也比较多，在这个部分也是相对多的。那我们的前额叶它主要是主管高执行能力的，例如说决策啦、问题解决啦、策划啦、分析啊等等之类的，这都是在我们前额叶。那也就是我们最后才发展的一个大脑的部位。那由于
我们在这个部分呢特别的活跃，然后我们又有更多的 neuroproliferance， 会让高敏感族群的人呢对于世界的感官会有一点不同，因为我们对于情绪啊、对于压力啊各方面的都特别的敏感，然后所以相对的我们对于世界、对自己也会有一些不一样的观感。那第4个部分呢就是多巴胺。后来呢，研究有发现呢，有10组多巴胺的基因呢，其实是跟高敏感的人是比较有相关的。那这一些呢，多巴胺其实就是会让我们感觉到放松啊、开心。所以呢，他们就发现呢，这10组多巴胺是会让人比较容易会有停下来，然后再确认一下自己的内在的那个正向功能的那个部分。那所以呢，他们就发现高敏感族群的人，其实他们对于外在的那些物质的回馈，也许没有这么的感觉到兴奋，反而呢是跟自己亲近的人，在一个很平静放松的环境下聊天，然后有意义、有深度的对话，反而是会让他们有更多的开心的那种反应。第5个部分呢，就是血清素。在研究里头就发现呢，高敏感族群的人呢，他们身体大脑里头比较多的短链的血清素传递，也就是所谓的 5-HTT-LPR。那这个部分呢，它的血清素的传递呢，就是主要在帮我们调节情绪还有记忆的功能。这个部分呢，它会让人变得更容易对于外在环境所受到影响。那也就是因此呢，高敏感族群的人呢，就会容易对于外在环境的变化比较敏感，然后比较容易受到影响。那也就是因此呢，高敏感族群的人会容易感觉到过度的刺激。所以这个部分呢，你们听到就会觉得好像跟我们之前有谈过的所谓 ADHD 的人很像，因为也是很容易受到过度的刺激。在我们研究后来有发现呢，其实 ADHD 的人当中呢，其实也有蛮多人是高敏感族群的。所以呢，如果你看完这些影片之后发现，那我到底是 ADHD 还是我其实是有自闭的倾向，又或者是其实我是一个高敏感族群，感觉好像很混乱，又好像什么都是。不用担心，你很有可能就是其中一个，只是因为他们有很多相似的，又或者是重叠的一些症状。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建议你去找心理师，临床心理师可以帮你做一些临床上面的诊断，包括说 ADHD 或者是 Spectrum。那如果这些都排除了，那很有可能就是一个高敏感族群的人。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跟大家讨论一下，身为一个高敏感族群的人呢，要怎么样调节自己，让自己能够情绪比较放松一点。毕竟我们常常会容易觉得过度的刺激，然后容易觉得累，所以呢，就有几个 self care 的一些方式来提供给大家。那当然，第一个呢，就是必须要有充足的睡眠。我们当有充足的睡眠的时候呢，其实我们的大脑会比较清晰一点，那我们也比较能够有体力去面对很多的一些刺激。所以第一点绝对是最重要的，就是充足的睡眠。第2个部分呢，就是一些 alone time， 适当的排开一些行程，让自己有一个自我调节的一个时间跟空间，不管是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看电视啦、听音乐啦，或者是看书啦之类的都好，有一些自我的一些时间，也对于高敏感度族群的人其实是非常重要的。第3个呢，就是到户外、到大自然里去走一走。当我们身处在大自然当中的时候呢，会比较有一个平缓、比较平和、平静的一个状态。那这是蛮鼓励大家可以多去走一走的。第4个部分呢，就是泡澡。这个其实还蛮神奇的，像小孩子如果在哭闹的时候，其实让他们去泡个澡，会发现他们其实情绪很容易就会平和下来了。那当我们压力很大的时候呢，去泡个澡也会是有一样的效果。所以对于高敏感族群的人呢，其实还蛮建议大家可以，如果有空有机会的话，其实可以多泡泡澡哦。那第5个部分呢，就是写一下日记，把我们很多的一些想法，毕竟高敏感族群的人就是思维比较缜密，试着把它写下来，那可以帮助我们消化我们的那些思绪和情绪，其实是非常有帮助的哦。第6个就是运动，这应该不用多说，大家都知道运动的好处，能够帮我们调节我们的身体的健康，也能够让我们的心情更加平静下来，也能够让自己很开心。包括我们也可以因为长期做运动，能够让我们减少老年痴呆症。所以
提倡大家多多运动。第7个呢，就是腹式的深呼吸，让我们透过深呼吸的时候呢，慢慢的透过呼吸调节我们的中央神经系统，也就是呢，让我们的神经系统能够平静下来，所以我们不会常常觉得自己在过度刺激，觉得受不了的那种状态。那所以如果你开始觉得天哪，太多资讯了，我受不了，很不想要在这里，或者是我觉得太可怕了，试着让自己试着做一下腹式深呼吸，会对你这样子的情绪的平复有很大的帮助哦。最后一个就是静坐冥想，一样其实跟这个就是有一些 alone time 是蛮像的，就是给自己一些时间静下来，然后让这些周围的一切都有一种沉淀下来的感觉，让一切都可以再慢下来一点，这样你就不会有那种过度刺激的那种感受。那这是我自己觉得还蛮有帮助的一些方法，希望对你们也有帮助。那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呢对你或你身边的人，或者是你身边可能有高敏感族群的人呢有帮助的话，麻烦帮我们按赞并分享出去哦。那未来如果你有想要看什么样相关的影片的话，也在下面帮我们留言。我们下一次见喽。